我是娜娜，今年五岁，我最喜欢吃的就是爸爸做的那一道菜，卤肉、卤豆干，还有卤海带。准备好了吗？那我们就一起来弄皮皮肉。五花肉先以老姜片来存水，凉水中的时候就要放入五花肉，清洗浮沫，并且以汤匙刮猪皮，可以令猪皮更好吃。老卤水因为猪皮胶质变为果冻状，汤匙刮上面的猪油，放入小锅中。在小汤锅中分别再加入香料，一份香料包括老姜、甘草、八角、草果，一份卤水汁包括清水、料酒、酱油以及冰糖。如果第一次卤，多准备一份卤水汁就可以了。烧开之后，马上转小火炖90分钟，皮皮肉就完成咯。皮皮肉香于诱人。豆干以老姜及盐巴来存水，目的是去除豆腥味，不让卤水用久了带上豆腥味，也同时给豆干吸入味道。在烧的状态，豆干仅需要卤15分钟。卤豆干，卤色漂亮，浓香入味。海带以老姜片来存水，目的是去除海带的腥味，不让卤水用久了带上海带的腥味。在烧的状态下，只需要卤2分钟。卤海带 Q 脆口感，人人喜爱。卤水一直烧，烧到第3次左右，酱油的甘醇就会出来了。